还是代表林子龙。好，我们顺序先讲一下哈，白组、绿组、黄、蓝、红，最后。所以呢，每一组要接前一组讲的 story。好，我有两次麦克风，另外是对不起，只有一个。好，第一个的莫萨先准备一下。是。那个大家后面故事讲的好不好，就靠我啦。请不要乱讲，不要乱。好，稍等一下哈，因为后面的人可能看不到这个 slide， 所以前面可以稍微坐一下，或是再往前移一下吗？可以加油啊！这边有座位啊，这边可以进来。好，不管你要取笑他们或怎么样取悦 whatever， 我们开始，所以请大家先 stop， 你们交流时间 ，OK。先让我知道我进去吧。好，倒数 5, 4, 3, 2, 1 go。有一天啊，我们在讨论某些议题的时候，譬如像社会的议题，最近要反核，然后是奥巴马大家想着世界和平的事情的时候。一颗苹果出来了，结果它被虫蛀掉了，那该怎么办呢？这只虫它肚子饿了，那我们不能杀它，因为会杀生嘛，所以怎么办？可是这只有一只猴子，它想吃苹果，但是它看到那只虫，对，那怎么办？它就是想吃苹果啊，可是它还是得吃。那发生了什么事情呢？所以下一张是所以那就大口的把它吃掉吧。绿组来。好，最近呢？被大口吃掉之后怎么样？被大口吃掉了。他觉得实在太满足了，应该找些乐子来玩，所以呢，他就随便上了 YouTube， 然后发现现在最夯的影片，就是大家呢都想要找个伴，所以呢，现在有非常多很多就是找寻伴侣的网站。那然后他就看到 YouTube 旁边有个广告，然后说，其实呢，如果到户外走走，可以让人的气质变好，而且可以更容易找到心投意合、很谈得来的朋友。你们可以一起 share 你们的烦恼，然后可以讨论很多很多的事情。好，其实就是这样。哎呦。所以要找另一半呢，这个就在想说我到底要找怎样另一半。昨天他走到路上，然后去跟一个女生搭讪，那个女生跟一个男生搭讪，那这个男生觉得说他长太丑，所以他就觉得说中了，我觉得不爽，所以他就被中了，那就难过，所以他就是决定要放逐自我，他就放逐。就找一个同伴他一起走，这个爬下很多山嘛，就开始爬山看日出这样子，然后很开心一直走，然后有一天就走一走，他终于就是觉得他挣脱了这个束缚，感觉像从墙里面爬出来一样，所以他就重新找到自我，那他就继续下一个旅程。那还有吗？好，下一个旅程。他非常高兴，他能放逐自我，所以他脸上有这样。
样的微笑，他非常的开心。然后，可是其他人都是很忧伤，所以他想要把这份微笑带给大家。然后呢，他就从身边的人开始，然后所以他想要散播他的微笑。然后旁边的这个人跟他笑的一样很开心。然后下一张。他因为他任务完成了，所以他现在要跟他道别。然后他想要然后这个人对，然后他跟他道别之后，他要到下一个场所。他刚刚只分享一个人，他现在要把这份微笑分享给更多的人，这有四个人。然后就是他在分享的过程中，然后就是分享的过程中。分享的过程中呢，他之前，因为他自己觉得他自己之前有养了一只宠物，非常的可爱，所以他愿意把这个他自己的宠物的故事融入他分享的故事里面。然后，可是因为他这些故事啊，他就想说，就像是火柴一样，一个一个不同的故事聚集而成。好，剩下两张结尾喽 ，Climax。最后，因为大家觉得，这个故事非常的令人惊讶，就是啊。制造一个微笑。对啊，最后就是因为他是刚才有讲过是要分享他自己的微笑，所以就是他想要让更多的人每个人都知道他自己的微笑。谢谢大家。